是战略情报部，超巨大飞船开始降低高度，有前往作战区域上空的可能性。您说什么？抵达时间是？怎么会？已经到达地面附近了。停止攻击，脱离作战区。关于飞行物体的真面目依旧不明，各国皆否认与此事件有关，目前也无法确认是否有其他组织涉入。政府虽保证会尽快厘清状况，但相关单位却陷入混乱，前景并不乐观。敌对势力到底是什么？好，中士，情况不妙。危险！这是什么？那是什么？抱歉，跟城市一样大。是太空船吗？难道说是外星生物吗？我弟弟说他看到跟大象一样大的怪物。哎，不是，你搞什么？为什么不相信我啊？我也差不多该醒了吧，真是个奇怪的梦啊，地球上怎么可能会有怪物啊？天空有什么东西掉下来了？退后，快退后！有座巨大灯塔，是机械组成的。死守这里！是怪物，它的四周出现好多怪物，怪物越来越多了呢。它似乎是传送怪物的装置，怪物接二连三跑出来，攻击怪物。同出血。难道怪物是这座塔送过来的吗？塔是从空中来的，你不说了，怪物是从空中来的。塔，塔，塔，成功了！只要攻击塔的上方就能破坏。一击！这里，我在这里。塔，我守这里。有没有人过来帮忙？
士塔，统计人的数量，那些塔不全都会做怪物塔吗？这样下去会变成怪物塔了。问题呢？为您带来有关幽浮的后续报道。在目击幽浮的区域内，似乎出现了怪兽。怪兽的体型长达10公尺，非常凶暴，而且似乎会攻击人类。请各位民众密切注意关于这个事件的后续报道。攻击塔的上方，将塔破坏。塔掉进市区会造成可怕的灾害啊！岂止是灾害，整座城市都会消失啊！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我们究竟是在跟什么东西战斗啊？这已经超越了恐怖攻击啊！也就是说，我们被某个国家攻击了吗？这是世界大战啊！可恶！我下周就要出国了，说运气真是太差了。那可不一定，欧洲的朋友跟我说，马赛基地正被上千只怪物侵袭呢。你是说被怪物袭击的不止这里？大阪似乎也出现怪物了，也目击到幽浮大军。目前情报混乱，不要散播未证实的消息，必须冷静应对。别过来！别过来！似乎是从巨大的飞碟上掉落下来的，除此之外就不清楚了。居然是飞碟！我要换弹夹，掩护。为您插播一段临时新闻，目前各地都传出怪物的目击消息，怪物可能具有危险性，民众若发现怪物时，请务必谨慎行动，切勿任意靠近，并立刻通报相关单位。快看上面，是塔，快掉到这边来，数量太多了，这座基地已经撑不下去了。舍弃基地，现在立刻撤退！等撤退了，跟我来，先到安全的地方。对怪物发动攻击，阻止灾害扩大。